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修修，欢迎来收看这场霸王对小飞龙的比赛哈。很多人都说霸王有一线中的水平啊，也是一线中的皇帝哈。我们来看看他来挑战这个二线的，而且是叫小飞龙啊。金家潘用的是民间的第一了哈。我来看看这场对局啊，看看霸王是否有这个实力来打三个非主流啊。很多人都说皇帝哈是非主流，其实小飞龙才是真正的非主流啊。而且他的非主流呢，就是他的牵制很到位，游斗方面也非常好啊，力回方面也非常好。我们来看一看啊，霸王打了这么久还是没有一些好的进攻机会啊。可以，这一次终于有机会了，机会终于来了。哎，被反抓，攻不下来啊。继续再来看，一边滑滑梯，啊，等靠一个下盘，防得不错，还是在角落啊。可以，反击还是挺精准的，一个站跌，这个站跌很长很长啊。来看看这个金家潘哈，俗称第一金家潘的这个反击啊。金家潘应该其实应该叫金家翻啊，但是我们就将错就错了啊。啊，一个跳 A 下低。原地跳低啊，人都霸王被别人原地跳低了，被人牵制了。喂，可以哦，这把打得还不错。金家潘不行啊，看来得靠最后一个 king 了啊。三个非主流都是非常有看点的。现在小飞龙是处于这个劣势啊，我们看看。好，在身后刚好抓到。这次是一个反抓哈，反应还是挺快的，再抓，再继续倒脚，空防落地，利用拳脚判定，哇塞，每一下都打得非常的准啊，纯粹就是用拳脚来牵制你，能量闪开，霸王也是不敢过去抓哈，靠近不了，哇塞，霸王现在还是领先的哈，血量上领先，看看这一把。看看一线中皇帝能否稳得住啊！啊，下笔点一点试探一下，看看对手会不会跳过来。滑铲被踢，霸王还是以反手反击为主，发波，继续发波，哇，这样，霸王也是过不去啊，但是自己占的便宜也不大，哎，别过去，在远距离如果发波的话，这个大猪很难受的哈。霸王现在想着活捉对手了啊，很龟啊，一线中的龟王，跳低近身了，漂亮！我去，这一次超杀之后，血量反超了对手，哇！再接一个反腰腿，直接反杀，这一下有点伤啊。好的哈，喜欢的点点关注啊，关注修修不易走丢。